Hello， 大家好，今天继续给大家带来甲铁城的卡巴内瑞第三集。因为生居和无名的原因，甲铁城现在的气氛越来越紧张。无名的如实说明并未让情况好转，毕竟在普通人类的心中，卡巴内和卡巴内瑞没有什么区别，都是被丧尸啃食过的人类罢了，也许随时都有变异的可能。莱西和重武士的枪一直对准两个人，但无名大小姐的脾气可不是好惹的。眼看人类和卡巴内瑞的火拼即将开始，还是昌普站出来说了句公道话，毕竟如果没有生居和无名，也许此刻一车人早就变成卡巴内了。生居这小子也是个死心眼，一准认定自己就是卡巴内。为了一车男女老少的安危，他毅然决然地打算下车避嫌。不过这种过分拘谨的举动还是引起了无名的不满，所以他转过头又把生居揍了一顿。在昌普的表态下，事态总算是安稳了。甲铁城也按照既定的行程朝着金刚锅一路进发。金刚锅是将军家所在的地方，也是幕府最大的城市，将是给甲铁城补给最重要的地方。甲铁城在行驶过程中还算安全，在没有卡巴内出没的时候，城生等蒸汽断野的工匠也开始对甲铁城进行修缮。不过郡城最大的麻烦在于从险境一逃离的过于仓皇，所以整个甲铁城上储备的水和食物都十分短缺。生居又一次从心中不变的噩梦中惊醒，此时的无名似乎有什么事打算和自己商量。虽然目前的生居对身为卡巴内瑞的身份很不舒服，但是看来短期内也无法解决了。无名开门见山地告诉生居，因为每次战斗消耗大量体力之后，他就会不自主地睡着，所以他希望对方成为自己的盾，在他睡着之后代替和保护他进行战斗。随后还未等生居答应，他就擅自开始了对自己的盾的战斗训练。甲铁城带上了无名和生居两个卡巴内瑞，这引起了险境一六头领的不满，他们同时对昌普发起了逼问，似乎不把两个人赶下车就不罢休。没错，生居再一次被揍得很惨。看着生居的表现，无名无奈地说道，你居然输给了没有解开枷锁的我。而在口中的所谓枷锁，便是解开脖颈上抑制卡巴内毒素的纱巾。只不过这种状态下的战斗很快便累得想睡觉，两个人再次出现在平民舱，又引起了骚动。就在武士和两个卡巴内瑞僵持不下的时候，随车的杨博士带来了一个不好的消息，甲铁城的集水罐破裂，现在整个甲铁城的储水箱都没有水了，他是坚持不到金刚锅了。无奈昌普只能下令将甲铁城停靠在铁轨旁的水塔边，同时用甲铁城临时围出一个防御阵型。皆由甲铁城停车取水的同时，一郡城的人在此举办了一个葬礼，以此来缅怀险境一中死去的所有市民。夜晚篝火边的葬礼，僧侣们的祷告经文，这一切都让所有的人陷入了悲伤。无名和生居却因为卡巴内瑞的身份被禁止参加这场祈祷仪式。两个人虽然被关在甲铁城中，可生居看到外面的篝火还是陷入了沉思。无名问起他右手上绑着的玉石的来历，生居告诉他这是当初他和妹妹一起在河边捡到的两块玉石，每人一块，妹妹希望能把这当作他们的护身符。然而五年之后，生居所在的城池却被卡巴内攻破，他的妹妹让卡巴内抓住，可是当时胆小的生居并没有勇气回头救出妹妹，那时候他选择了逃跑。待他回来找到妹妹的时候，已经变成怪物，死去的妹妹就那样躺在地上，这是生居心中永远的遗憾，便是他永远消除不掉的梦魇。一会儿平民找上两个人，这些胆小怯懦的家伙没法面对卡巴内，劝劝向两个保留人性不会随意杀人的卡巴内瑞下手。不过要说刚，谁也抵不过无名，他直接来到平民中间，看来一场针对普通人类的屠杀在所难免。昌普愤怒的大喝并阻止了平民们，多亏了昌普，不然这些平民估计就挂了。在如此的乱世，危险是一直伴随着人们的，这样看似平静和充满欢笑的篝火处一样存在着潜在的危险。怀孕的新奶小姐早就被卡巴内所咬，为了肚中孕育的婴儿，她撑到了现在，不过看起来这也是她的极限了。无名悠闲地来到篝火处，看着秋身边被她照顾的小孩子，这时候的无名才真正地露出天真的笑脸。无名虽然无所谓地走掉了，不过人类对卡巴内瑞还是充满了不信任感。为了证明生居和无名心中的人性，看似柔弱的昌普小姐做出来惊人之举，她当着所有平民的面拔出短刀，并且直接刺入生居的胸膛上。生居完好的左手挡住了刀，右手却没有任何举动。昌普大声地对生居问道，卡巴内瑞是人类的敌人还是同伴？作为背负着甲铁城的人，我必须要了解清楚谁是敌人谁是朋友。没错，身为整个甲铁城的最高首领，这个外表温柔的少女此刻必须拥有一颗坚强果决的心。为了告诉所有平民卡巴内瑞的人性，更是为了一车的平民，所以她需要生居在所有人面前证明自己，而生居也用实际行动给出了最完美的答案。他
没有使用自己的右手，就是因为他曾经抱着妹妹的尸体用这只右手发过誓，未来他再也不会怯懦的逃避，更不会伤害一个人类，因为他要打倒的敌人只有卡巴内。听着生驹的话，昌普放下了刀。生驹所有的话语都已经很好的证明了自己的人性，这也让所有造访的平民闭上了嘴。回到车中，仅剩两个人的时候，昌普还是对生驹道了歉。他也不懂为什么生驹不直接用胳膊挡一下他的刀。生驹告诉他，那是因为害怕自己伤了昌普小姐。还没等待昌普离开，生驹就因为失血过多晕了过去，而留在车中照顾他的昌普却无可奈何。在篝火边玩累的无名肚子饿了，可他却拒绝了秋的丸子汤，反而是反问大家能不能提供一些鲜血给他喝。是的，变为卡巴内瑞的人唯一的食物便是人类的鲜血，毕竟卡巴内瑞的另一半就是卡巴内。然而他就这样直接了当地提出了这种要求，还是让已经对他的态度好转的人类们重新对他起了疑心。鲜血的匮乏终于起了反效果，独自留在假铁城中照顾生驹的昌普看着他面前的身躯变得失去了理智，不禁惊慌地大叫起来。与此同时，由杏乃小姐变为的卡巴内也出现在人群中，不顾秋的阻止，无名便直接击杀了他。由于没有鲜血而彻底失去了理智的生驹正伏在昌普小姐的身上，目光前方的昌普在此时生驹的眼中似乎变为了食物。好了，这一节的故事到这里呢就结束了。生驹到底会变成什么样的恶魔，请听下回分解。这里是小豆豆说电影，我们下期再见。